你赶紧走，麻溜走，别给老朱家丢人。俺啥时候给老朱家丢人了？非得让俺给你挑明了是吗？你说呀。叔叔，你不是没事找那儿门下脚？我哪成想，别跟着俺了。哎呀，我跳到黄河都洗不清了。二兄弟，哎，二兄弟。嫂子，咋了？啊，嫂子呀，要有什么地方做的不妥的，你就多担待着点啊。俺刚回来，有啥担待不担待的？哎，二兄弟。二兄弟，啊，嗨，这事儿啊，要说也不能全怪我呀。你说媳妇虎着巴叉的，你都啥样了，你也不借待着点。嫂子，你要说啥呀？啊，我知道，媳妇能怀上孩子不容易。你说媳妇怀上孩子了？啊，咋的了？你不知道媳妇怀孩子了？呆呆的，俺没惹着你啊！收拾东西，赶紧滚！俺咋的了？你让俺滚？你还装不知道是吧？好，你要是俺对不住，今天给你留个面子，你赶紧走，麻溜走，别给俺老朱家丢人！俺啥时候给老朱家丢人了？非得让俺给你挑明了是吗？你说呀。叔叔，你不是没事找那儿门下脚？我哪成想，别跟着俺了。哎呀，我跳到黄河都洗不清了。有啥洗不清的？秀，别怕他，有娘呢。不是娘，这是俺俩的事，您不就得管。你好容易回来一趟，哦，我乱喊，烦了你了。你不知道啥事儿？知道，知道你不是个东西，秀才是俺的好儿媳呢。他咋了？她不就怀孩子了吗？娘，这孩子不是俺的。知道不是你的，那是个小枕头。啥小枕头？俺是在替秀明不平，你知不知道？啊？是俺，俺故意让她假装怀了你的孩子。娘，你这是要干啥呀？我。你冷落他，妯娌们就笑话他，他老是觉得比别人矮半截儿，他心里委屈，你知不知道？咋了？啊？俺编出小戏让他乐乐，你还不乐意了？我秀跟了你多少年？多少年了？你咋对他的？啊？不是娘，你让娘怎么说你？秀。他不信你那个熊玩意。哎，吓死我了！你干嘛呢，大嫂？咋趴门缝呢？到你房间里说。真的？哎呀，那当然了。哎，都是咱那老婆婆。哎呦，把咱俩呀都当人影给耍了。看着一个月，快把我给累死了。哎呀，秀倒舒坦呢。不过要真是这样的话，二嫂也怪可怜的。她可怜，也别拿咱俩扎法子呀。这倒也是。哎呀，其实啊，我早就看出来了。她娘娘，你们俩这又是嘀咕什么呢？啊？对呀。咋不说话了？没有。是，俺是偏心眼儿，对秀好，把你们俩给耍了。可你们俩有人疼有人爱，还有人陪你们说话，秀呢？秀心里多苦啊！娘，
我俩也没说啥呀。对，娘，我们知道你的心思，二嫂她确实怪可怜的。嗯，知道就好。行，从今儿起啊，这事儿就打住了，谁也别再起什么幺蛾子。哎，俺还跟你们说啊，从今往后不许你们再欺负秀，尤其是你，再欺负秀，看俺怎么整治你。二嫂，以后你别再欺负秀了。哎呀，闯五回来了啊！咱们家多长时间没聚得这么齐整了？来吧，咱们喝一个，来，喝，闯五。爹，娘，俺这次进关，不定啥时候能回来。这杯酒，祝您二老健康长寿。我们好着呢，不用你担心。这仗啊，怎么总打呀？什么时候才能过上消停日子？这张大帅也是，地盘都那么大了，还嫌不够啊？哎，哥、三儿、嫂子、弟妹，俺是个不孝子，俺不在家的时候，谢谢你们替俺尽孝了。嗨，我没做啥，就是做了也是应当应分的呀。哎呀，大哥。没发现二哥这回比以前不一样了，这嘴都变甜了。我还没见你媳妇呢。娘，不用敬。你不用敬，你咋了？缺胳膊少腿的。娘，一家人不用敬了。我们不是一家人，你不是都敬了？哎呀呀，人五说的也对哈、啊，人家两口子关上门，不就是一个小家吗？五啊，今天晚上能在家里住一宿不？娘，俺晚上就得带部队出发，一会儿就得走。这屁股没坐热，咋又走啊？娘，当兵了，身不由己。是俺对不住你，俺太……别说了，那天晚上俺也不该那么吼你。那天也有俺的不是。幸亏有咱娘疼你，俺也放心了。回吧，你打仗要当心啊。